在未来世界，吃瓜再也不用在线等了，因为科学家发明了一款喷雾，只要对着那些人气偶像的照片一喷，分分钟就能看到照片的后续，直接将明星变得糊的不能再糊。最近学校布置了野外写生的作业，静香本想邀请大雄一起前去，可大雄却一口回绝了妹子的好意。尖嘴猴腮的小夫一眼就看出了大雄的画中意，分析出大雄的画技比幼儿园的小宝宝还要略逊一筹。这波吐槽直击大雄的心巴，因为他的画技真的很差，比如小多拉让他照着模型作画，岂料他那画技就像地摊货，倒贴钱都没人要。为了阻止大雄又日常自闭，小多拉让他在纸上只画船头，接着在画作上喷上继续喷雾，神奇的一幕便发生了。只见船头缓缓驶入，竟成了一幅完整的出航图。这正是继续喷雾的神奇之处，可以看到画作接下来的画面。于是大雄二话不说就对日历下了手，只见树上的猴子换了棵树，接着一个旋转特效，把自己摔成了渣渣灰。而道具不仅仅对画作有效，就连几十年前的照片也有奇效，比如婴儿大雄雄壮如喷泉，再比如霉运体质是与生俱来。大雄以为可以凭借道具来的提前点印，岂料在未完待续处喷上喷雾，竟看到了日本横店，顿时惊得他说都不会画了，二话不说拿着喷雾就要上街内卷。他在路上遇到了虎父二人，小夫表面上是在秀相机，实则是为了暗示大雄被绿了，因为他拍到了一张亲密无间如胶似漆的照片。于是亚洲醋王大雄原地上线，虽然手中的喷雾可以在线吃瓜，但他担心之后的剧情过于火辣，并不能免费观看，可他还是好奇地喷上喷雾。下一秒，两人有眼对眼，变成了嘴对嘴，看得四个老流氓热血沸腾，争着要往下看，担心媳妇是海王。大雄吓得比帕金森还要抖，于是胖虎重拳出击，带大雄平起了嫂子。只见学霸逐渐靠近静香，竟从闭上双眼的静香头上取下了一片落叶，也不知是静香动了心，还是学霸太直男。不过大雄算活过来了，而小夫也在此时变身关系户，要带几人去收藏大佬家砸场子。只见收藏家的走廊上各种名家雕塑，大厅内更是有着思考是谁放的屁的思考者。而收藏家万不该说这里只是他收藏的一小步，因为在小夫耳中，这句话成了不差钱。于是他表面说着艺术无价的违心话，支走了收藏家，下一秒就准备整活。他首先选中了蒙娜丽莎的微笑，却发现画中的妹子其实用了亚洲三大邪术的化妆术，接着又盯上了古代宫廷图，岂料画中之人竟是个隐藏的喜剧人。就连拿破仑的骑马图背后也有着差点变成渣渣灰的故事。最后便是制铁饼者，没想到雕塑原地复活，变身最会拆家的哈士奇，分分钟就毁了整个收藏室。回来的收藏家整个人都惊呆了，看着严肃的收藏室成了喜剧一家人，顿时杀人的心都有了，吓得几人一脚地板油直接开溜。岂料几人依然作死，又看上了街边的宣传海报，只见平平无奇的平底锅海报竟变成了炫技现场，用最朴素的食材做出了米其林餐厅的感觉。几人馋的眼泪直接从嘴角流出。之后大雄来到公园，二话不说就要上演夺妻家庭伦理大剧。他在纸上画上天鹅的嘴，接着喷上喷雾，让天鹅来到了画纸中间。可大雄嫌弃姿势不够撩妹，又喷一下后直接送走了天鹅。于是他决定祭出自己的终极撩妹手法，直接画了双静香的鞋子。下一秒，静香走进画布，可大雄想要的是对脸大头特写，于是再次喷上喷雾，竟意外把静香变成了玛丽莲梦露。而这幅春光恰巧被静香看到，于是亲手将俩渣男挫骨扬灰。失恋的大雄回到家中，发现作业还是空空如也，顿时变身作弊小能手。他首先认真做完第一题，接着喷上喷雾，剩下题的答案就在作业上显现了出来。然而大雄还是太相信自己的智商了，因为第一题就做错，所以剩下的答案加一起也只有区区0分。